而新闻一开始呢，则是要请若宜带大家来关心的是我们的友邦海地，说传出了规模 7.2 的强震，那么目前根据路透社的报道，死亡人数已经超过300人，更多内容交给若宜。好，我们就来看到这个最新的画面哦。海地这一场大地震呢，规模 7.2， 而且呢，这一次这个震源深度只有10公里。透过画面呢，可以看到有许多的房屋建筑都倒塌了，惨况呢宛如是战争现场哦。那么另外有根据民众呢拍摄到的一些画面哦，显示呢现在的状况呢真的是令外界相当的担心。而由于这个地震呢发生呢在这个时间点呢是周六的一大早，所以呢，当时有不少人是从屋里头逃出来，大家都穿着这个睡衣或是还围着浴巾，惊慌失措的呼喊着家人的名字。也有民众呢拍到这个影片，显示呢有人呢是这个徒手开挖，从这个瓦砾堆当中试图要抢救被掩埋住的人。而另外呢，距离这个震央仅仅8公里远的小镇叫做这个特鲁德尼佩斯，地震之后目前呢通讯的情况是中断的，没有传出任何的消息，也让海地官员相当的担心。而在南部大城莱凯还有热雷米呢，也都有建筑物严重损害，像是这个房屋啦或是教堂都崩塌了，仿佛呢是遭到了轰炸。而医院目前的状况呢也是已经不堪负荷了。那么这个海地强震呢发生在当地时间周六上午的8:30左右，震央在这个南部地区路易斯杜苏德附近，距离首都太子港呢大约有125公里，但是震源深度10公里，所以呢就连这个300公里远外的这个牙买加都有感。而美国的海啸警报系统呢是一度发布了警报，但不久之后就解除了。另外根据美国地质局的报告，在这个地震之后的4个小时里头发生了11次的有感余震，当中有2次的规模是达到了 5.2。官方最新的数据就指出，目前的死亡人数是已经超过了300人，另外呢至少有1800人受伤。那么就任不久的海地总理亨利呢是紧急宣布国家进入为期1个月的紧急状态，也呼吁海地的民众要团结起来。这个新任的总理亨利是表示呢，在他了解受灾情况之前呢还不会贸然寻求国际的协助，不过联合国和美国政府呢是已经承诺愿意提供紧急支援。美国总统拜登呢也发了声明向这个伤亡者还有家属致意，也授权美国机构立即对这一场灾难做出回应。其实海地在2010年的时候也曾经经历过一起这个规模 7.1 的强震，震央呢临近首都太子港，当时估计这个罹难者呢高达了30万人，而且在灾后还爆发了霍乱，也导致了80万人染病，还有10000人死亡。纽约时报就报道说呢，这一次的地震和当时2010年的地震呢都发生在一样的断层带，但是这一次地震释放的能量呢是当时的2倍。而这一次的震央呢虽然离这个人口稠密的太子港比较远，因为开车大概要花到4个小时，但是美国驻海地使馆是表示呢，因为这一次的地震强度更强了，所以海地政府也很担心灾情恐怕不亚于2010年当时的地震。海地的前总统摩伊士呢上个月遇刺身亡哦，当时政局就已经陷入了一片混乱，幕后黑手呢至今也尚未查明，现在又遇上了大地震，全国进入了紧急状态，海地局势呢也再度面临了极大的难关。另外一个焦点来关心到的是阿富汗的最新状况了。尽管现在塔利班呢攻城略地，动作相当迅速，美国总统拜登呢却是更加坚定要从阿富汗撤离美军的决心，但他也承诺呢会增派部队前往这个首都喀布尔协助撤离平民，他也警告塔利班呢切勿阻碍美方执行这项任务。在拜登和国安团队讨论过后呢，他表示将会派出5000名的美军，比先前公布的3000人呢又增加了2000，协助办理这些撤离的作业，还要终结美国在阿富汗长达20年的任务。拜登呢是警告塔利班说，如果呢让在地的这个美方人员或是任务陷入任何危险的行动的话呢，将会面临快速强大的军事回应。好，在此之前呢，塔利班又拿下了阿富汗北部的一个大城马萨里沙利夫，并且持续朝首都喀布尔快速挺进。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呢也为此哦，今天和这个阿富汗的总统甘尼通了电话，两人呢讨论如何来因应目前的局势。美国总统拜登是表示呢，布林肯也渴望针对这个塔利班加速朝喀布尔挺进呢，和这个关键区域的利害关系人交涉协商。
讲到美国呢，来关注一下美国的疫情哦，最近实在是持续的升温当中，尤其是这个东南部密西西比州的情况也是相当严峻。上个星期平均每一天呢有2700例的确诊，七天以来激增了54%，在12号这一天呢更是飙破了单日4400多起的新增感染病例，还有20人死亡，有1000多名住院的病患呢，也让这个医疗量能达到紧绷的状态，有将近400个加护病房的床位全数而满，而且可以看到画面当中呢，有医院最后呢是被迫在他们的停车场里头搭建了临时的病房，但是呢，这样一盖也只能再多50床。根据这个华盛顿邮报的报道呢，密西西比州的卫生官员就警告说，现在呢新冠患者又激增了，医护人员还有重症加护病房的床位呢也出现了短缺的状况，会让这个当地的医疗系统呢逼迫到失灵的边缘，所以相当需要联邦政府介入支援。而目前呢，密西西比有将近400张的这个 ICU 病床全部都额满了，不仅这个使用率创下新高，还有这个呼吸器的使用数量也超越了去年最严重那个时候冬季的高峰。根据了解呢，密西西比州的疫苗接种率是全美第二低，只有35%的民众完整的接种了疫苗。这个卫生官员是表示呢，目前住院病患其实有高达97%的人都是没有接种过疫苗的。有医学专家也表示呢，从这个疫情爆发以来，最让人担心的就是这个医疗系统彻底崩溃。如果以一个星期前的这个阳性率、确诊数还有住院人数增加的速度来推估的话呢，未来5到7天或是在10天之内呢，他们会认为呢，这个密西西比州的医院系统恐怕会面临重大的考验。那么，你想知道最到位的国际时事分析、最精准的国际趋势解读，请立刻订阅全球大视野频道。中天电视频道首页底下有一个这个频道精选，第二个就是全球大视野，请大家立刻点击进入订阅、按赞、分享、开启小铃铛。在看完影片之后呢，也要记得按赞留言，请大家来冲一波订阅全球大视野。